走，开会吗？走。原会议室旧址。会议室旧址。啊。遗址是吧？不是旧址，什么遗址啊？有个括弧，一般就是这样一个括弧。那就留，我括弧完再框个框。哦，可以。你看加了括弧，真的特别像一个名胜古迹。古迹。然后再画个框是吧？画个框。这是吧？嗯。这样啊，可以吧？嗯。哎呦，新的这个会议室了啊，旧址，旧址，可以吧？嗯，可以。会议室旧址，感觉有点古色古香了。这起码是清朝的会议室，前清的会议室，完成。陆卓呀，啊，不是说去那边吗？这不会议室吗？去仓库？去什么会议室？这是我们宿舍。这我们宿舍。真是啊！走呗，走呗，开会了。爱情你，阿姨好，阿姨好，阿姨好。刀没有啊？刀。刀有没有啊？哦，这个也可以了。能用了，这个刀不好。能砍下来吗？这个能砍下来就行。来，我来磨一下吧。去买一把吧。是啊，我们现在只是在这里砍，知道吧？我们在家里小院，你到时候买。但这儿你要也不够刀呀。三把够了呀，一共就砍30根，一人砍个5根。我觉得 OK 了呀。那要么这个也磨一下，你们可以一起用用看。那个刀绝对没问题，砍个竹子绝对没问题。走吧。不是，咱们四个人几把刀呀、啊？车上还有一把呢，忘了。你凶什么凶啊？是那个，对，在那边山上拿下来的，在后座。那个把那个坑洗一下好了呀，我给你洗。没事，阿姨就这儿能砍。有个铁砂嘛。就这儿能砍，不用洗，就这样。行，阿姨走吧。这是哪个路啊？我都没走过这个路。你被踩尾巴了？好开心呐、啊！这一段绝对被播出去。你开心啥？就是吼两下子会特别爽，有时候你们不觉得吗？就是。啊吓我一跳！我给你们讲个事儿，主任有一次贼猛，他出去坐那个出租车上，然后他在前面看电影，然后他当时看了个恐怖片，戴着耳机，他在副驾，我们所有人都在那看手机，他突然哇哇哇叫了一声，然后司机就生气了，你喊啥？给他吓了个寒颤出来。司机说：“你以后不能这样，小伙子。”来了啊，走。啊啊！哇，没事吧？哎呀，我没事儿，我不戴手套还好点儿。我感觉真的很疼。啥事儿没有，咱就说。你来吧，我不敢拉了，现在。特别的是坏了，跟之前那个情况一样。但刚刚他还是着的呀。咱先把螺丝拧上吧。螺丝呢？在你那儿呢。你给我了吗？别跟我演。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要做个啥？在哪？你好作呀！
狂野漏水，我疯了。可以不？可以。你要不再拉一下试试？我不敢了，这玩意儿你也懂的，疼一次它就跟那个被蛇咬了是一个道理。一朝被蛇咬，十年怕井绳。这一次啊，三二一，上！啊，这玩意儿绝对有问题了，又跟以前一样的，就是着了它不没有持续性，对不对？你平时喜欢水晶吗？水晶，对，水晶不喜欢。那你为什么有一个水晶吊坠呢？在哪儿？鼻子上。流鼻涕了。直接说啊。学到了。学到了。爱情你。行，谁开？谁开这车？我开。弟弟开吧。头盔戴。戴头盔，得戴头盔。你会开吗？会啊。会开吗？你真会开，咋会开？会开。你会开吧？要不要指导一下？你别，你复刻复刻，你有浩哥经典啊！收工了，朋友们。收工了，收工了。你把机器放上来呗，机器放来。不是，你把人，你人放来，机器下去。你人放来，机器下去。哇，这好帅的啊！好的肩。什么？好的肩啊！啊。去吧，爹，去你的吧！啊，不是，等等，你去吧。你就像，求之不得。兄弟们，我先回去了啊！不要想我。二哥很帅啊，这个，今天我们的撒种子的选手，专业撒种吧？撒了一上午，是不是最专业的？是不是最辛苦？是最帅的不？是最帅的。我有点删掉啊。我先回去了，有人跟我上车吗？有人理下我吗？没人理。好嘞，拜拜。爱情你对不起兄弟们，铲子，你又弄坏了呀？没有没有，磕一下就好。这浩哥买的铲子怎么可能弄坏？小童，哎，你跑去西湖回来瘦了吗？没，没有。我去又吃了两顿，去那儿。吃了一斤麻薯回来的。哇，我以为李浩陪你跑去西湖了，他说要去跑，然后我一回来人没了。人没了，浩哥的常规操作嘛。说哎，我要出去透透风，哎，遛狗，两个小时人没了。童哥，童哥，哎，你昨天跑了多长时间？两个小时。哎，那地图上不是写四个小时吗？那是步行啊。那是普通人，怎么回事？爱情你。哎呀，有太阳真好。哎呦，太阳真的很舒服。哦。我几秒胆怯的情，学琴可麻烦了。还好呀，懂乐理就好。我说你拖拉机都能学会，你学个吉他对你来说小菜一碟。是啊。好晒啊！敦哥，这把琴漆都划了。没事。就专门带了一个不会心疼的琴。庄园啊，你明天上午有空不？没有。啊？没有。有磨洋工的活你干不？什么活？开车。
哎，可以。去哪儿？不让你开了，让你刚刚不答应我，我找别人。不行，你必须得让我开。你们去干嘛？我要去参观一个水培基地。可以啊。张元来帮个忙，我找东西呢，来给我摁一下就好，就摁这一块。扳手在哪？扳手？什么扳手？就是扳手呀。没见过。你不会打我手上吧？不会打你手上。来提这个梁，提这个梁，别这么悬，我求你了，一会儿散了。别撒娇，李东。走啊，抬过去吧，立着抬呗，就直接放进去了。好重，把这鞋拿开。哎，你出来。哎呦，啊，没有分量这个鞋柜。哎呀，几道墙。你这木板的质量在网上高低得卖280。是吧？我这鞋柜质量还可以啊。哦，戳破了哥，哎呀！别撒娇，更远，可以不？可以。昨天那个面是你带过来吗？啊？昨天那个面咋了？我咋之前没吃过？那是我自己做的，谢谢。我自己做的呀？对，独家配方。我还以为这个面是就是长这样的，好吃不？那不然问你干嘛呀？少熙，你早上吃泡的是不是没有那个煮的好吃？不好吃，对吧？没有你昨天做的好吃。那你昨天加了啥呀？它煮才能煮出来那个味儿，泡不出来。但是它分量怎么那么多呀？你还下了好几包。好几包。应该还行吧，反正这也不是很重。你说话怎么那么动漫呢？应该还行吧。应该还行吧。今天谁做饭？今天少熙继续做呗。啊？继续做呗。我就会哪一道。少熙，你平时也有做饭吗？我只会做肉，但是我做的菜有点贵，不做了。哼，就得哼。走吧，李浩，你再等一下，我俩去搬架子。这么尴尬吗？把我留在这儿？你在这儿紧随其后干嘛？李浩啊，你要是无聊，你可以拔拔杂草，特别特别特别的解压，真的。你这么大压力吗？都要解压了。